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要爆了一段我经历过的婚外情。是的，我知道这不是最健康的内容，但嘛，生活就是一团糟，对吧？现在这个女人，她年纪大了，可能40岁出头，已婚，而我只是一个孩子，27岁，单身，试图弄清楚我的生活。我们一起工作，调情开始微妙。这里一个久久的凝视，那里一个俏皮的玩笑，但是那些眼神，他们充满暗示，那些玩笑一点也不开玩笑，这令人陶醉。短信在深夜里飞来飞去，每一个都比前一个大胆一点。我知道这是错的，但吸引力是不可抗拒的。每一次轰碰都让我不寒而栗。1年半的时间里，我们过着双重生活。豪华的酒店房间，在他的车里偷来的时光，这一切的刺激令人兴奋不已。我们的初吻，忘了吧？火花四溅，他的手在我的头发里，我的手在他的腰上，真实点击。我们花了好几个小时密室在彼此之中，窃窃私语，探索彼此的身体。激情是不可否认的，但是内疚当然露出了他的丑陋透露。2次，他试图结束这一切。我不能再这样下去了，他说，声音颤抖。你知道吗？我理解，我尊重他。但1周后，我们又回到了彼此的怀抱，吸引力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强烈，激情是不可否认的。第3次魅力，我想，它终于彻底结束了，这太令人心碎了。但回头看看，我学到了很多。关于激情，关于风险，关于人类欲望的复杂性。老实说，关于禁忌之爱的难以置信的高潮和令人心碎的低谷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告白，请点击喜欢按钮并订阅更多，别忘了点击通知铃铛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任何视频。Disclaimer： 本故事基于个人经历，仅供承受观众观看。